声音也是 Windows 系统当中非常重要的一部分。我们做什么事情的时候都会有一些声音，比如说我们开机的时候，它就会出这个咚咚咚咚啊、哦，不对，这是这个英特尔的声音。比如说这个开机的时候是这个，你可以自己定义这些声音。那么怎么才能把这个声音这一块做得更好呢？首先呀，咱们先看这么一个操作，我在桌面上新建一个文本文档。然后呢，我双击这个文本文档，打开它，把它最大化，再把它最小化，再把它关闭，移动这个文本文档。清空回收站。是不是所有的这些都对应有不同的声音来进行匹配？那么这些声音是怎么装进去的呢？这些声音啊，就要提到这么一个工具软件，叫 SoundPack， 它叫 SoundPackager。 实际这些声音包括最大化、最小化、右键、清空回收站等等等等，这些都会对应一个声音的解决方案。怎么控制这些解决方案呢？咱们打开这么一个工具叫 Sound Packager， 打开了之后啊，你会发现，哎，第一条是 Welcome， 在 Welcome 当中，在 Welcome 当中呢，有当前应用的这个声音解决方案，是 Football 对吧？橄榄球的这种。其中还有什么样解决方案呢？比如说这个是我最喜欢的一个，叫水泡型的解决方案。咱们应用这个解决方案，然后呢再在桌面再做一遍刚才做的事情。它会有三个提示，一个是应用成这个扩展包，还有一个是应用普通包，还有一个不应用啊，应用扩展包、应用普通包和不应用。咱们应用扩展包，这样声音呢更多。这样就是大家实际看它的声音，整个一套方案都改变了，对吧？确实都改变了。那么这些声音是怎么加载进来的呢？首先你要到百度上搜索一下这个叫 Sound Packager 的工具软件，然后呢你要下载一些文件。什么样的文件呢？ Package 文件，它的英文名称呢就是这样的文件，叫 Sound Pack。前面呢是它的扩展名，后面的呢是它的这个前面是它的普通名称，后面的是它的扩展名。你把这种文件下载下来，然后再用这个 Sound Packager 进行导入 Import Package 导入进来。比如说咱把这个导进来，已经导进来了。导进来之后，然后一应用，它这边有一个选中了之后一应用，应用了之后就可以了。那么这个东西到哪儿去下载呢？点一下这个 More Packages，可以进入这个 get more packages， 它就得到一些更多的一些这个声音解决方案包。上网连接一下地址呢，其实你没有的话你可以直接上这个地址，挺有名的这个地址， www.wincustomizewindows.com， 里面有相当多的这个自定义，如何自定义窗口啊，如何自定义这个各种各样的自定义啊。咱们这种呢属于 sound schemas， 就是声音解决方案啊。这里面有相当多的声音解决方案，比如说咱们选这个美女的这个 talk to me， 选中了之后呢，在这个边呢会有这个相应的一些介绍，
还有相应的一些评论，还有打分的情况。当然你也可以自己制作一个这样的东西传上去啊，四星版点 download 的，点 download 之后呢，就是到了当前的这个文件包的位置了。它的文件名呢是叫 talk to me， 扩展名呢是刚才这种 sound pack 啊。点击一下这个链接，当然你也可以到百度上去搜各种各样的 sound pack 包啊，这样呢咱们就使用迅雷进行下载了啊。所需空间是多大，你可存储到哪儿，存储了之后再用刚才那个 sound package进行打开这种文件，然后载入应用就可以了啊。咱们这块就不用下载了啊，道理明白就可以了，然后把这个关闭掉。咱们再深入一步研究一下它这个东西到底是怎么控制声音的，怎么控制声音的呢？再右击一下这个鼠标，点击一下声音，点击声音之后咱们发现它有若干的声音解决方案，对吧？正好就对应着咱们刚才那三种，一种是气泡，一种是足球，还有一种是星空，还有一种呢是 Windows 默认的，最后一种是无声。无声和 Windows 默认这不用说，这三种就是加载进来的声音解决方案。那么这个你当然可以自己定义一些声音解决方案，比如说咱们目前默认的这个水泡这种，你可以看一下 Windows 注销的时候的声音。这个旁边应该有一个键是这个浏览，还有一个是打开，咱们点那个浏览那个键。啊，注销的声音啊，登录的声音。最大化的声音，当然了，这个声音除了这个各种各样声音之外，它还可以自己找一个声音，比如说啊，咱们，对于这个最大化声音，咱们再找一个声音，找一个声音，大家可以发现它实际到了一个位置，有很多很多这种 WAV 文件，波形文件。那么这种很多很多的 WAV 文件实际是什么呢？就是它对应的各种各样的声音文件啊，各种，当然对应比如说咱们最大化这个，你也可以找一个自己定义的 WAV。 那哪来自己定义的 WAV 啊？那很多方法了，从网上下载，或者找一个地方进行转化啊，或者用 Audition 自己制作，很多方法了。然后咱们看一下这个地址，上面这个地址C 盘底下的 Windows User 用户底下的 Overman 的底下的，这是用户名，用户里的用户名底下的 App Data 底下的 Roaming 底下的 StarDock 底下的 Sound Package， 在这里面 Sound Package 里面又有 Packages， 然后是 Aquarium。 假如说咱们把这个去掉，向上一层看到了什么？看到了三个包，三个文件夹。实际这三个文件夹呢，就对应着咱们这个三个这个声音解决方案的不同的包。比如说，当然你也可以对它进行替换了。假如说你用你的这个相应的这个文件，比如说什么文件，然后替换它这里面的文件，比如说你那块 abc.wav， 替换它里面的文件，是不是就等于就把它里面这个声音文件就给替换了？啊，这样你就有自己自定义的声音了。当你有了自己自定义的声音之后啊，都设置好了之后，你可以把它另存一个，比如说叫一二三，这是你自己的解决方案。从此你就有了自己的解决方案了，啊，这时候你在浏览的时候，你会看到这些位置呢都是没有变的，但是你那个自己的解决方案是有自己的链接的。当然，你也可以找到这个 Windows 默认它这些声音在哪里，也可以进行替换。比如说这个星号啊，先听一下，一个经典的声音，对吧？咱们浏览一下，实际它在哪儿呢？在这儿呢，叮，对吧？实际在哪儿呢 ？C 盘底下的 Windows 底下的 Media 底下，把这个地址呢复制下来，然后再
一个位置，打开它，打开它，你发现所有的声音都在这里，是吧？用媒体播放器播放一下。啊，这个 Speech On 的声音，包括这个，比如说 Windows 泡泡的声音，啊，各种各样的声音全都有，咱们就可以通过这样的方式来设置声音。好，当然你可以把这声音最后打成一个 Soundpack 的包，或者你把这些声音都按照这种默认的名称选好了之后，自己做成一个包，然后把包覆盖过来，这样别人就都能用了。这次就是这样，声音的解决方案。回忆一下啊。这个工具的名称叫做 Sound Packager， Sound Packager， 把这个工具下载下来，然后呢去下载一些声音解决方案，叫 Sound Pack， 扩展名是 Sound Pack 的这个声音解决方案文件都下载之后呢，然后就可以加载了。在 Sound Packager 里面先把这个声音解决文件引入了之后，然后再比如说选中一种解决方案之后，再应用了之后，就可以享受这种默认的这个声音解决方案了。当然它有这个 Windows 默认的包，具体的所有的这些都是 WAV 文件，有相应的位置，你也可以自己制作一个全新的 WAV 文件。好，咱们这次就是这样，谢谢大家，再见。